观众早晨，欢迎收睇《开市咁落》，我系 Fico 颖敏，而家先同大家睇睇欧美股市今晚嘅收市情况。美股三大指数收市跌近1%以上，直谷银行母公司 SVB 金融集团申请破产保护，市场忧虑第一共和银行同埋其他地区银行嘅前景拖累相关股份向下。道琼斯指数最多曾经跌近520点，美市跌幅收窄，收市报31861点，跌384点，跌幅约1.2%。纳斯达克指数反复偏软，收市报11630点，跌86点，跌幅有0.7%。標準普爾500指數收市報3916點，跌43點，跌幅有1.1%。第一共和銀行宣布暫停派息，股價急跌約33%收市。回吐之前，因為大型金融機構存入300億美元存款而錄得嘅升幅。阿萊恩斯西部銀行亦都跌超過15%。美國運通高盛同埋摩根大通跌近3%至到近4%。美元逆市升1%，升幅最大的道指成分股，聯邦快遞上調全年盈利預測之後，急升近8%收市。跟住睇下港股美國預託證券的表現，港股美國預託證券同本港收市比較普遍下跌，匯控 ADR 報51.93，跌3.48%；騰訊報336.694，跌0.72%；阿里巴巴報80.13，跌1.69%；美團報129.07，跌1.02%。跟住睇下歐洲股市表現，歐洲主要股市收市跌超過1%。倫敦富時100指數報7335點，跌74點；法蘭克福 DAX 指數報14768點，跌198點；巴黎 CAC 指數報6925點，跌100點。跟住睇下商品期貨表現，國際油價由升轉跌，受到銀行業危機同埋可能出現經濟衰退嘅憂慮所困擾。倫敦布蘭特期油收市報每桶72.97美元，跌1.73美元，跌幅有2.3%。全個禮拜跌近12%，係舊年12月以嚟最大嘅單一星期跌幅。紐約期油收市報每桶66.74美元，跌1.61美元，跌幅近2.4%。跟住睇下金價。金價上升，銀行業危機刺激紐約期金創4個月以嚟最大的單一星期升幅。紐約期金收市報每安士1973.5美元，升50.5美元，升幅有2.6%。現貨金報在每安士1990.43美元。睇埋美元匯價。美元下跌，市場憂慮銀行業危機蔓延，並且更加擔心受貨幣政策緊縮影響，未來或者會出現衰退。美元指數失守104的水平，在紐約美市跌0.5%，同在103.86附近徘徊。美元對港元買價7.849，日元132.556，歐元1.069，英鎊1.219。瑞士法郎0.927，加元1.369，澳元0.672，紐元0.627。跟住同大家睇埋美國國庫債券息率嘅表現，十年期債券息率報3.51%，30年期債券息率報3.68%。跟住同大家睇下港股嘅最新走勢，恒生指數最新報喺19337點，跌180點；國企指數跌42點，報6573點。大市成交暫時有75億噶。咁今個環節就差唔多，轉頭翻嚟會有其他直播節目，轉頭見。要長蚊呢間頭提提你，現貨黃金買入價1969.33美元，賣出價1969.62美元。現貨白銀買入價22.673美元，賣出價22.302美元。以上資訊由耀財Money Hunter提供。